桃园市芦竹区龙德宫即将前往彰化鹿港天后宫，展开8天7夜的徒步进香之旅，预计3月9号晚上9点起驾，3月14号回銮。桃园龙德宫徒步进香是北台湾首先登场的妈祖绕境盛事，而绕境阵头多半是以信徒自发为主，而其中负责扶妈祖銮轿的仙女班，每年都是绕境的亮点。而庙方这回也希望呢，可以透过绕境的活动，沿途广结善缘，来发扬妈祖文化。